新店区公所与日本岛根县安来市七号上午在新店行政园区进行台日亲善活动，由新店区长陈宜君及安来市长田中武夫共同签下友好交流 MOU， 未来将共同协助产业、观光、教育、文化等合作。立法委员罗明才也特别出席见证这历史性的一刻，并且高度肯定这段合作关系。不光光是观光的交流，还有人才以及艺术等等的交流，来带动两边的友谊，这个是非常有意义的事情。在签署仪式活动中，日方特别准备了知名的传统艺术安来节表演。这个前太鼓的演出通常是在喜庆上为了祝贺而演出的，而这段庄泥鳅之舞则是从安来市的铁矿产业中衍生出来的诙谐表演。市长田中武夫还亲自登场表演，相当难得。他表示希望透过这次的合作，让更多台湾民众认识安来市。一方面也是宣传我们这个安来市这个地方，所以它就发展成一个民谣，把这个在这个矿坑工作这个辛苦弄成比较诙谐的方式来表演，就是抓泥鳅这个方式，因为那个动作很像，那做我们这个安来市的一个宣传的手法。新店区长陈宜君表示，新店与安来市的缘分长达16年，虽然这当中经过了县市升格、疫情等等变化，但两个城市的友情坚定不变。这一次也将带着参访团到新店多个学校、宝高产业园区、安坑轻轨等参访，期盼彼此在未来有更多的交流合作。去做参访之后，我们陆陆续续再看我们，因为今天其实像今天是着重他们，是着重在介绍他们旅游的部分。那未来的话，可以的话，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沟通，让我们在新店比较偏远一些山区的部分，未来有没有办法开展成这样的一个观光的一个有景点，或者是说什么样的方式，透过一些文化的交流，让我们新店跟日本安来市的城市的友谊更加的友好。新店也是有很大的产业，像我们的裕隆汽车，还有一些科学园区，不管是在这个经济的层面，还是说所谓的这个文化艺术种种的。还有几年前我们开始跟这个他们讲 eSports， 就所谓的电竞产业开始从这一方面他们也要发展。随后新店区长陈宜君致赠了由豪芒艺术家陈峰贤老师创作的雕刻作品给安来市，上头刻着新店安来，象征双方深厚的渊源以及友情永续。而安来市长田中武夫也回赠了纪念品，备忘录的签署让新店与安来的友好关系更密切，为彼此合作开启了双赢局面。记者陈小丹采访报道。